咱葡萄糖胺就是咱台语咧讲的骨相，哦，这个骨相才会当互你灵活度加较有，哦，啊，咱即款养骨钙，吼，电棍咱骨相吸收，拢有甲你顾啊，啊，你想咧，哦，我安尼介绍甲安尼，好朋友，你敢知即款伫咧食，当然对骨头真好嘛，一定的啊。文章啊，可惜呢，却被一些内容不健全的杂书杂讯息，好一天。看没？如何在心跳？才发现你的表情并不是个，答应你爱的多苦的。那不是。喂 ，test Michael test。王瓜来唱歌。